好，今天我们要讲苦地的四形象，然后慧跟方便，慧就是讲的是无相修慧那个慧，方便指的是有相培福所用的方法啊。苦地四形象指的是什么？苦地四象。苦集灭道不是啊，苦集灭道是四圣地啊。苦地就是苦集灭道的苦，里头有四个形象，你们都学过了嘛？形象是什么意思啊？形象是什么意思？形象就是眼耳鼻舌身意。还有莫那氏、阿拉耶识，他们都各有他们自己的特性，由他们的特性衍生出来，在宇宙万象所烙印出来的每一个动作行为，就叫形象。那苦谛当然也有，也有它烙印在宇宙万象，的那个痕迹嘛，对吧？所以，当我们面对苦的时候，我们就会起大烦恼，又让自己陷于负能量当中，对吧？所以你认识苦是无比的重要，因为你如果不认识苦的话，你就是一直沉沦在苦当中，不断的抱怨，不断的无解嘛，对吧？好，那我们今天就是要来讲这个苦谛的四形象，在无相修慧上，我们怎么看它？有相培福上面，我们怎么来方便看它？今天是第52集啊，我们的课原来是在今年的四月，原来是去年的10月要圆满的，后来又因为那个什么疫情展延了，展延到今年的4月然后就是基金会就希望师父继续讲，继续讲。他说没有一个法师。有 deadline， 就是有讲说啊，我这部经要讲到什么时候，所以他说请继续吧，讲越多越好。所以现在已经讲到52集，你想会讲到几集啊？不够，100肯定不够。现在才讲入不二分行品第九品，就是入然后这个是第5，就是文殊问疾品是第5，才讲两品啊。然后文殊问疾品还没讲完呢，快要完了，快要圆满了。然后接下来要讲另外一个品，就是他每一品都特别的精彩，修理人不留任何痕迹的，而且都切到要害，让你都没有回嘴的任何余地啊。这个人太厉害了，真的太厉害，太犀利了。好，所以来看一下吧，就看图说话一下好吗？你们不是要梅花座吗？你们两个怎么这么好啊？哦，杨宗宪，你已经好了吗？你的员工好了是吗？哦，有的又染了，对，现在真的很困难哦，真的很困难，真的很困难，因为每天越来越多嘛，对吧？现在一下又暴增到6万多了嘛，对，还会再暴增啊，对，所以这个时候勤洗手，还有世间法，我说的是世间法，一定要勤洗手，还有呢？戴口罩，口罩你一定是不能离口的，一定，不管官方讲说，现在可以不要戴口罩，你都不要听那个话，你一定要谨守，就是要戴口罩，非常的重要。你看以前去年师父讲课从来不戴口罩，对吧？现在为什么戴口罩？因为现在严重了嘛。然后新型的变异从非洲又出来了。所以这个来告诉我们，我们打压别人是没有用的，用打压的方法没有用。那你说，现在不是都共存吗？共存有用吗？
我们不适合共存，那谁适合共存？共存你要有智慧啊，而不是说哦，不要紧，不要紧，不要紧，大家都不要紧，那是呆子嘛，对不对？这种愚民政策最好是不要啦，对吧？一定是你要有一套方法来指导老百姓说，现在要共存，大家要注意到什么，能够确保你的健康跟安全嘛，而不是完全没有政策，然后就说不要紧哦，不要紧哦，免惊哦，免惊哦，对，免惊，对不对？免惊，对，免惊，对吧？对，是，这种话都不要听啦，自己要有智慧来判断。现在在这么严重的疫情当中，我是不是就是随着起舞，随着共存来起舞？你去看看每一个医院嘛，你看一下嘛，你到医院去实地走访一下，你会觉得很惭愧啊。你不应该这样子忽略老百姓的健康跟幸福嘛。不是没有人呢提早通知你啊，通知你了你都不干嘛，是不是？以后你落难的时候也没有人会干会理睬你，不是吗？你应该要学乖嘛，不能这样子做事，这样子做事对不起自己，对不起老百姓。好，来看一下这张图，来说说看 1,2,3,GO 这张图，这需要想那么久吗？这你想那么久，要不是直觉思维了嘛，对吧？那马上又是什么思维啊？逻辑思维了嘛，对吧？直觉思维就是我看到它，我马上想啊，这是什么就好了嘛，对吧？细菌也可以啊，像不像细菌啊，对吧？不像啊，要不然好，那没关系，那你说说看。师父还有各位同学 ，On our own charger。On our own charger。我想到的是从一层看。好，来 1,2,3,GO。未成年的大法。然后呢？这跟这有什么关系？做微尘离转大法轮，因为我觉得它就看起来像法轮，然后跟主题有什么关系？你常常都是离开主题，自己然后自己空高兴一番，对吧？就是我们如果可以看到所有的这个微尘啊现象界，然后可以觉照它背后的这个终极本质，就是一个开智慧的过程。OK， 好，这是你的解释了，对吧？好，好，另外一位 1,2,3,GO 我们请那个蒋荣利好吗？好久不见了，你上哪去啊？照顾员工去了。他员工，你的员工确诊了哈。对啊，他阳中线的员工也确诊了，蒋荣利员工确诊，还有小娟的员工也确诊，因为小娟也是老板嘛，对，都确诊了，对，好，师父，各位学长 ，On our way home， 恰着了 ，On our way home， 卡住了，对，这个图我都是感觉在宇宙的这个万象中。对，有很复杂的这个关系，有很复杂的关系，要有用这个我们学习的智慧，对，知识转成智慧，对，来克服一切。方便呢？方便该怎么办？方便就是学习各种法门之后，应用智慧来解决问题。这叫方便吗？对。好好，谢谢您。这个是没有对跟错。蒋若娃，你要发言吗？没关系，猜猜看。
看看谁猜的最高明。那刚才对不起，翁敖然掐指了，我是蒋露华。我是想说那个方便是就是那个牵那个线呢、啊，把所有的宇宙万象出来了这些所有的形象是看似分离、嗯，但事实上它之间是有牵连的。嗯，然后智慧就是懂得这一切事实上是来自同一个本质，但方便就是用这个圈圈把它用智慧，然后用这个方便法门，我要怎么转，我就是去解决这外向的问题。嗯，这是我乱讲。好，好 ，OK。所以智慧跟方便两个是应该是要并用，为什么呢？因为你如果只有智慧，你对那种初学的人或一般不学佛的人，他就听不进去嘛。对吧？智慧一定是切到终极本质才叫做智慧嘛，对吧？一般人他不懂，他你讲很深，他起大烦恼啊。所以智慧跟方便，你都得要并重。杨宗宪有一个名言嘛，我说他特别赞，他怎么讲啊？他说知识就是一招半式啦，你怎么画怎么比画，那都叫知识。智慧是什么？把这些一招半式全内化进来，这叫智慧。我觉得这个是这个赞不赞啊？讲得太好了嘛，讲得太好了。对，结果你们都没有人记住他的名言哈。只有师父最谦卑学习，师父永远是谦卑的，真的，我不骗你。你看嘛，你们讲得好的，师父就把它记下来。有一次翁翠萍跟陈文杰上台解释那什么叫做什么啊，什么叫终极本质，然后隔了一两个礼拜以后，我又要你们去解释，然后你们哩哩啦啦讲一大把，然后我就你一定要讲到中那个翁翠萍那天解释的时候有一句特别重点，就是他说在这个随着那个空间的位移，时间的牵流当中，有一个特点，你不晓得有没有注意到，就是它是不动的，对吧？这个你们解释那么多，没有人指出了这一点。那师父那个礼拜没有特别讲，特别侧重说他讲的特别好，但是师父都记下了，知道。这个解说特别棒嘛，对吧？同样都在听课，同样你们都在向台上的人，在学习，你们没有一个人记住这一个重点，对吧？这代表什么？一叶障目，你的业障比师父重；第二个，你共高我慢比师父重，对吧？所以你必须要承认这一点。好，那所以这个就是每一个应该要学习的重点。不管是你给师父打电话，就像蒋荣富跟师父打电话，他提到就说他怎么学佛啊，还有他的口音，就是他的国语的口音啊，那个手机没有办法辨识啊等等，一草一木师父都到现在都永远不会忘掉。我常常都是突然冒出来，几年前你曾经展现，像高国元老师几年前在儿童营的时候演那个三昧水忏的那个皇帝的扮相，对吧？这个不叫做记忆好啊，这个不是，这个叫什么？你很用心谦卑在学习每一个人的特质，每一个人值得你学习的，你都非常用心去学习，所以怎么可能会忘掉啊？人的大脑有两种记忆的方式，你们还记得吗？我保证你不记得吗？可以记得的，我给他三个法宝，而且这个不断出现都不晓得几次了呀。不管是在那个奇蜜，就是那个奇葩与闺蜜，或者是教学相长。不断出现，因为太重要了嘛。师父的课跨领域，在交叉，脑科学一定是重点，因为我们不是要讲 AI 吗？AI 最重要就是脑，
它运用脑神经的结构，脑。所以这个记忆有两种，就是跟大脑、跟脑科学有关。哪一个人知道啊？有人吗？有人知道吗 ？One, two, three, go， 知道吗？好，吴春南，我保证你不对了。但是，那个法国的思想家伏尔泰他说，我虽然是明明知道你不对了，但是我用我的生命保证你有发言的权利了。一分钟，今天是谁啊？计时是谁？哦，还是唐祖立 ？OK， good， 好来。师父及各位学长，奉阿弥陀佛。嗡阿维拉吽，怎么样？掐住，掐住，你没念完。哦，嗡阿维拉吽，掐住了。好。那个，记忆有两种，一种是图形，一种声音。那图形呢，印象就比较深一点。有图形的，记忆会比较深刻。错错错错，所以这边就不用再接下来了。不对，因为你错的话，你又继续讲，又染污了大家嘛，对吧？所以那个是不是这样子？我知道你要讲什么，就师父讲说最好用图形，因为图形大脑比较容易记住嘛，对吧？所以你看觉轩的播出一定是先出现图像，然后再来文字，对吧？但是师父要讲的记忆的方式是大脑记忆的方式有两种，一种是 declarative 陈述性的记忆，陈述性就是说，比如说我讲这个的时候，我还举例唐山大地震。你看，我连举例什么我都记得清清楚楚，就是你能够陈述出来哪一个事件它怎么发生啊，死了200,000啊，像这种叫陈述性的记忆。另外一种是 procedure 程序，那个转成形容词。Procedural memory， 程序性的记忆，就是深植在你第八阿赖耶识，你没有办法，就是除非你又碰到类似的事，它自动朗现出来。朗现是谁发明的？这个词特别重要，谁啊？师父也讲过啊，你们也忘得一干二净。荣格就讲我们的第八阿赖耶识，不是它虽然是积藏了我们累生累劫的那个行为的种子，但是它平常是不朗现出来的，它平常不是就这样露在外头让你看到的，不是，它是当你做了一个跟这个有相关的行为的时候，比如说吧。很久以前，几世以前，我欠陈文杰，1,000块。他那个时候是当铺的老板，我举例的。然后我们都各自投胎转世了嘛，对吧？来到这一世的时候，我又去当铺了。然后这个当铺就勾引起过去是当铺的种子，所以当我走进当铺的时候。过去是当铺的那个行为记录就朗现出来，就只有那个会朗现，其他的都还是在隐藏在 procedure memory 里头，在程序里头，这样可以懂吗？可以吗？没人理我，似懂非懂啊。对，这个不容易懂，为什么？因为没人看过阿赖耶识嘛，但是你可以从智者他做学问也好，或他的经历也好，他讲出来的的那个阐述去揣摩嘛，对吧？朗现无比的重要，就是我现在做什么事，我做的这件事情。影射到过去是相关的那一个事件的相关的种子，它就朗现出来了，浮现出来了，而不是所有的种子通通都是很
大白的摆在那，随便你抓，不是这样子啊。所以为什么要讲到说大脑它有两个记忆，一个 是 declarative 叙述陈述性的，我可以陈述，唐山大地震怎么样怎么样怎么样。然后一个是程序性的，就是生成到阿赖耶识的，这两个是不一样的啊、哦。好，好，所以师父选用这张图，最主要就是智慧。智慧它可以表现在各个层面方面，不一定是宇宙，这个是宇宙能量图，不一定是宇宙，那它也可以表现在我们的，现在不是，在那个抗疫嘛，抗疫的过程，环环相扣，每一个生活的细节或者是累世累劫我们造作的行为记录其实是环环相扣的。所以那个蒋璐华他切出了一个重点，就是说这个线是代表缠绕的，是你我他会轮回在这个三度空间，共同来受苦，受这个疫情来折磨的，一定是有纠缠嘛。你没有纠缠的话是不可能这个时候赶在这个时候来存活在这个世界上。也许有人他过不了这个关嘛，对吧？现在爆发的有很多是年轻族群就死了。上个礼拜我讲我为一个88年次，就是才20几岁的年轻的孩子青少年做七七佛事，第二天我就看到他的名字上报了，就说这个人很年轻嘛，就是年轻人敌不过这一次的疫情嘛，对吧？接下来很快那个的第二天又有一个25岁的男子也去世了，然后蒋六华跟我讲说又有一个是孕妇吗？孕妇还有他的小孩也去世了，对。对对，所以官员们应该要为了这件事情自己要省思。如果王者是你的话，你心里作何感想？不是没有人通知你啊，对吧？老早的3个月以前，1月份师父就讲过了，这会很严重，对吧？但是你不听嘛，对吧？你也认为不会很严重嘛，对吧？那你怎么你怎么去面对这样子的苦难呢、啊？你应该有同理心嘛。如果这个王者是你的话，或你的孩子，你应该要怎么办呢、啊？对吧？这不是哭能够解决，也不是赔偿所能够解决，都不是啊，对吧？就像北大的那个跳楼的学生。客家人，因为北大 很多嘛，很多跳楼的案件嘛，所以学校都非常的防范，就是学校楼都一定有防护的措施，但是宿舍没有这样的防护措施。王者他是住一楼，可是一楼怎么跳楼啊？是没办法跳啊，对吧？他要跑到6楼。跑到2楼、3楼，怎么知道啊？因为监视器看得到嘛。然后就跑到6楼，跑到6楼，他还在寻找哪里跳是最合适嘛。所以他在6楼待了半个小时。所以半个小时以后他跳了，这代表什么？他求死的心是无比强烈的，没有任何人事物可以抵挡得了。当然学校也要负赔偿责任啊，但是这不是赔偿所能够解决的事嘛，对吗？父母亲的伤痛，对吧？一辈子的阴影，被死亡笼罩的阴影啊。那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要特别感谢陈明玉
的妈妈也是非自然死亡，所以他对非自然死亡的亡者是感同身受的。虽然这个孩子是跳楼是在北大，但是台湾有一个人为他乐捐了，那就是陈明玉。来，我们给陈明玉掌声鼓励。其他的人是看到失误的公告无动于衷嘛，跟看到一个疫情死亡的人一样嘛，你还是无动于衷嘛。这样子的心态是很悲哀的，因为有一天你也会要面对无常来临的死亡嘛，是不是？所以要借着别人的死亡是以警惕自己。师父一直都在为亡灵做七七佛事，这个有什么好事？好处，师父每次为亡灵做七七佛事的时候，不只是教导亡灵，同时给自己警惕，这个就是无常，这个就是无常，人人都得要面对的。所以万法是公平的。好，然后我们还是要特别强调，这个课是以智慧为前导的。没有智慧的话，你的福田打造的歪了，你自己都不知道，你如何可能感召正确的果报？也不可能有嘛。来自于大乘一章的指导，那我们的课也是就是要把这个古老的2500年的古老的佛法，在这个当代 AI 的当代活出他的心潮，这个是师父的讲课的重点。所以师父不是循序传统的那个佛学的讲课的方式，而是特别强调我怎么样可以凸显古老佛法它的特色，在这一个年代它可以怎么用，这个是重点。好，好啦，你们回去有背吗？有练习吗？有吗？有的请举手。哦，很好很好，对，现在一定每天时时刻刻都要念，因为太危险了嘛，现在太危险，你走到哪都危险了。那你说都不要出门了，不要出门很安全吗？照样感染，对，为什么？因为它的房子就很负能量嘛，对吧？所以疫情是跟负能量相应，而不是你在哪里的问题啊。这一点你一定要搞得非常的清楚啊。真的，这一点你要搞得非常的清楚。有些人就讲说，哦，我不敢上课。So what？课堂的高能量你不赶快来摄取，你躲在家里头，你家里头是负能量啊，是不是？因为你整天在家里发飙嘛，你家里有病人嘛，对吧？然后你在家里头有太多的爱恨情仇嘛，对吧？你的家里充满了负能量，你即便不出门你都感染嘛，是不是？所以为什么学佛那么重要，特别是学般若，是因为你正确的懂道理。就是譬如以疫情为例的话，我应该要怎么样能够杜绝与负能量造成低频共振，这个才是你应该要学习的重点。所以这个咒语就是来帮助你摄取高能量嘛。你摄取高能量的时候，你就可以，即便你还没有念咒语以前，你是负能量恐慌的负能量，但是你因为摄取那个高能量，所以你就会从负能量的漩涡里头解脱出来。所以一定要加紧学，分分秒秒的要吃。来，师父看看你们是不是真的有念，有练习，在家里要苦练哦。来，七遍要快板哦。来 ,1, 2, 3, go! 好，有比上个礼拜，比过去几个礼拜好多了。最后这个萨板你要清楚。最后第七次 ,Om Arahaṃ Cajra, 这个叫萨板。最后三节，比如说
萨婆诃，那都是萨版。对，好，来，再来 ，one two three go。哎，非常好，非常好，一定要学会正确的啊，不是只有念到这儿哦，天天分分秒秒都要练，为自己穿上最坚实的高能量的防护衣，同时我也为你的家人穿上啊。热烈的掌声，我们要献给佛陀教育基金会的前督导简方文创始人朱一春执行长、阮桂良副执行长。全球直播资讯组同仁，还有基金会所有的同仁，我们要献给大家妙吉祥如意。同样的祝福也要献给云端听课的大的朋友，感恩大家的掌声，谢谢您，谢谢，非常的感恩。好，现在因为疫情很严重嘛，我似乎希望你们加强跟别人结缘哦，结缘，你只有利他。你才能够解脱自己的困境嘛？我发现你们就做得特别特别差嘛，对吧？不愿意利他，自私鬼，那就没办法啦，对吧？你自私鬼在像这种就叫清算的时候，疫情就是大清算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走掉的人他一定有他的特质嘛，对吧？好，所以这个五色旅平安手环，你应该要来请，然后跟大家大众去结缘哦。好，这个礼拜如果请不到，你就下个礼拜，反正你总有一天，你可以请得到。今天我们要邀请谁来新的报告啊？课堂报告谁啊？曹之敏，对，然后下礼拜是谁啊？杨宗宪，在下礼拜呢？王富忠，在下礼拜呢？啊，对对对，太好了！所以今天曹之敏讲完的时候，你还可以再指定一个，指定一位啊。其实我会建议，第一次都没有切到一花一世界的，的那个大的朋友，你应该要指定他嘛。比如说，陈文杰也没切中嘛，蒋荣利也没切中嘛，对吧？刚开始的时候，黄碧君，还有那个黄碧君的同事叫什么？徐千文，因为他们那个时候都不知道要怎么讲一花一世界嘛，对吧？这些人你都应该要请他再上台重讲一遍嘛，对吧？是不是？对嘛？这叫智慧，对吧？因为我们要原谅他们以前。还不那么清楚嘛，对吧？但是看了那么多以后，终于清楚了，然后自己再去试一下看看。好，曹之敏大美女，好。然后呢，趁呢这个大美女出场的时候呢，师傅要讲到说，第一小节30秒、就是要直击接引人他的特色，接引的特色，生命的启发2分钟，最后一定要有期许，期许是带动。同频共振，然后5个环节一定要非常的清楚。上个礼拜的张慧珍讲得很好，但是日月星他很混乱，为什么？他是一下子讲了发明药的人，一下子讲给药的人，一下又讲药师，所以就你嘛，要嘛就说发明药的人叫发明者。给药的人，我称他为药师；领药的人，我称他为病人。以后就是发明者、药师还有病人，这样就好了，不要再自己都混乱了哦。对，无，你千万不要太简单，现在不适合太简单了。为什么？都已经那么多同学上台去讲过了嘛，对吧？我上个礼拜就讲。无，千万不要讲。如果没有人发明药的话，就没有药师，也没有病人。这太 low 了，这种思维太 low 了，不适合这样子继续这样子讲。初期是可以啊，现在是不可以这样子讲，这样子就没分数嘛，对吧？这边，2个科学的那个理论要特别强调一下啊。好，那接下来就是这个分时间的控制。现在已经有2位同学
成功的控制时间了。下个礼拜是杨宗宪，然后再来王富忠，再来是陈敏玉啊、哦。目前到此为止，好，来，曹思敏来，我帮你回复到五个环节，对。师父、各位师兄，我是曹思敏。我试着讲这个，我先看一下我那个这样三个点对不对哦？就是我时间已经开始了，你不要对不对？对不对？都已经开始了。我就是我用那个，就是我们公司签那个地点的合约，跟我去上班，跟然后上班地点的来客，我以这三个为主轴，然后就是说。公司若没有在这个，就是说像那个我上班的这个地点签了这个契约，就没有我有这个机会去上班，那就没有来的客人，等于说能够来体验那个，来客来这边体，就是到公司来体验这样子。那我这三个点，我就是说没有这样子的东西，就是没有公司这样的签约，我就没有办法去。到那个地点去上班，那所有的客人呢，就等于说没办法来这边体验就对了。那所以我就觉得说感叹说、啊、我们在这个地方就是说，万一我们的契约终止，我也就失业了，然后客人也就没有办法来这边体验。那也这一点也让我觉知到说，所有的万象全部都在这个宇宙当中，然后就像昙花一现，这些要是全部都消失了，有没有也就没有了。但是从那个科学的那个观点，就是说虽然这些东西全部都是消失了，他们是由那个，就是说像我们要是看得到的时候，它就是一个呈现粒子，那要是说全部消失不见了，它就是呈现波的，但是它不是不见，它还是存在，只是我们看不到而已。就像《金刚经》，它有一句话说，那个等于说一切相全部都是虚妄的。我觉得就好像跟这个是类似啊。对不起，第一点我忘了说谁介绍我来的，我是谢红星跟那个林燕如夫妇那个介绍来，我是跟他在一个道场，有没有？就是那个，就是我们在闲聊的时候，他就跟我就问他说他在哪一个地方上课，他就在这里，他就说哦他在佛陀教育基金会上课，然后他就说哦这个法师上课跟别的法师不一样，很生动活泼，然后我就来上课，就是从文殊那时候开始，而是第一段啊，刚第二段算继续下去。宇宙全息观，我刚刚是那个讲到波跟那个什么波跟粒子的那个关系，然后讲完以后，我们的那个各位那个什么心佛众生，我们都是一样的，我们都是我们的佛性，所有都一样，我们这三点的佛性，所有佛性都一样的，无二无别的。然后最后祈许人的各位，我们都能够就是说共同就是说践行，然后同成佛。谢谢各位。师父、各位学长，嗯，阿弥陀佛，家族啦。啊，弟子王富忠试着点评曹之敏的今天的分享。那我第一个想法就是，他确定应该要来第二次了。好，对，好，第二。这个点评叫直击要害。大家都那赞叹他，虽然颠倒错乱，大家还是能够非常的开心这样子。那因为我觉得最主要是因为他的报告非常的从容，这是他的优点。那可是就是跟大家过去的毛病一样，就是那个三个东西，其实他讲的还是很不清楚，一下子又是契约，一下子又是那个，然后又是跟自己签，还是跟别人，还是跟房间签。然后最后就，整个就乱掉了这样子。最后就在一片混乱当中就仓促的下台这样子。
就值得再来在一片混乱当中从容下台。对 对, 對，从容下台，值得再来第二次这样子。这个点评功夫到家了。嗯，好 ，one two three go， 再来一个。现在啊，哎，杨宗宪，你练习点评，因为下礼拜就轮到你了。哈，他真的很有智慧，非常好，而且在很短的，而且他不是只有一次啊，对吧？以前我不知道是他的时候，我就说，哎，这个人的留言特别赞嘛，对吧？原来是他啦，常进人终于露馅儿了。师父，各位同学，On up， 然后 Home Charger， 我是杨宗宪，我在这边试着点评。那师姐一开始我是觉得她因为比较紧张，所以她忘了从整个顺序就整个颠倒了，她到最后面才去补充一开始她来这边的一些机缘这样子。对，那对于他在讲的科学那一段的部分，我是觉得他只有带到一点点，但是我觉得他没有完整的去把这个地方做论述。对，对，没有完整，不够完整。对，是。那心佛众生本一同源，无二无别这一块，我觉得也没有跟他所讲的部分有做结合，这样子。对对，没有连贯，完全就是五马分尸的。对，不过大家都沉浸在很欢乐的气氛。我们还是要感恩啊，感恩点评人，感恩曹之敏，大美女啊，非常感恩。好，那大家给他们掌声啊。对，好，所以我们下一次就是要请杨宗宪，然后曹之敏，你准备再来一次啊。应王富忠教授的要求再来一次，就排到比较后面，就是因为有很多人可以练习嘛。这个主题特别重要，为什么这个主题特别重要，告诉我原因。你看这五个环节都在诉说你的平日，你日常所面对的一切。因为我们常常觉得父母是应该的，我的小孩也是应该的啊，我的公司也是应该的，这就在说明日月星都在其中，我们认为他都应该的嘛。只有什么时候你会感受到我需要珍惜他，没有日没有月没有星的时候，你就会知道说他们不必然应该要为你存在，但是你平常不容易感觉知啊，对吧？再来就是整个从这日月星这三个主角延伸到日月星以外的人事时地物万物，其实都在同一个宇宙当中。然后要感叹一个疫情也许可以会让我们这个永别，也有可能因为战争来临，会让我们要面对生离死别。然后如果我们没有这个科学的支撑的话，我们很容易就沉沦在人情冷暖之中，沉沦在感情用事之中，我们很容易就不明事理，然后就情绪化，或者是就是忧愁来了，然后不知所云，然后不知接下来应该要怎么办，疫情来了来临了不知该怎么办，只剩下抱怨，战争来临了更不知道该怎么办，对吧？所以你应该要学习有这个科学的支撑，然后你科学的支撑，你可以验证到佛经里头讲的一切，每一句经文其实都会吻合我们所教的，目前教的几个科学的支撑吗？量子力学我们教了什么？波粒二重性，还有呢？双缝实验，双缝实验在讲什么？只有观测它才会存在，你离开观测的话谁在观测啊？心啊，所以观测就是指的是心的参与其中，
它才会存在嘛，对吧？那除了玻璃二重性双缝实验，还有呢？啊？啊？哦，测不准海森堡测不准原理，对。然后呢？宇宙全息观也是量子力学哦，对，所以，你学了这么多以后，你应该要拿这个来验证宇宙全息观，就是验证你那个楞严经讲的嘛，对吧？你再讲一遍，你有做微尘理转大法轮，还有一句呢，宝王刹现宝王刹，好，那所以。最后我们就是会要请大家体悟到，就是心佛众生他是一如平等的，就是无二无别的，因为都是来自同一个本源嘛，对吧？来自同一个本源，就是宇宙全息观最能够彰显，因为现在的三维空间的我是更高维空间的投射，所以我的一指尖，我的一毫端其实跟更高维的投射在私底下在内层的连线是同一个连线的，是没有分别的。这也就是佛经讲的，就是佛经怎么说的，众生皆具如来的智慧德相。对，好，今天我们要讲苦地的四形象，然后特别切中智慧跟方便的对照啊。那苦地的四形象就是无常、苦、空、无我。无我，现旧的义是无常、苦、空、无我；新义就是无常、苦、空、非我。讲的是一样的，一个是新的。一个是旧的，所以他说，如果我们能够观照我们的观，就是观照，观照要用什么？心哦，太粗了嘛，用思维嘛，思维嘛。所以为什么师父要这么在乎训练你们写作，升华思维？因为你思维错误，你观照当然是错误的呀，对吧？所以每一次讲到观，你都要想到是思维，用思维来观照我的肉身，面对无常、苦、空、非我就是无我的时候，我如果我能够这样观照的话，这个是叫做你的根本智，也会就是根本智的彰显。然后呢，如果我不是用这样子的方法来观照，就是我体悟我的身有疾病，像沈荣海这样子体悟身有疾病，饶亦有情，可是我虽然带病我的身，可是我愿意转发，我愿意做很多事对众生有帮助，饶亦就是利益嘛，利益一切众生，不一定是义工啊，就是你放生可不可以？放生也是对所有的众生有帮助嘛，对。诵经可不可以？诵经回向就是更大的整个宇宙，被你撼动的嘛，这就是饶益一切，就是利益一切，而且身不厌倦。为什么身不厌倦？因为你用感恩的心嘛，然后你就是帮助众生。能够得度的这个心，他说，如果你是站在这个现实面去做，这个叫做有相培福，就叫做智慧，就叫方便。所以有相培福是站在现实面你看得到的哦，做帮助众生啊，哦，我身体不厌倦啊，哦，我虽然身体有病啊，我抱病还在做这些事啊。这个都是有相培福，我们就称它为方便。可是一个人不能永远都是停留在这个表层啊，不能永远停留在有相方培福的这个表层上嘛，那就是
为什么不能啊？为什么？告诉我原因。为什么说师父说，哎，一个人不能，一直都停留在有相培福啊？为什么？师父、学长们，唵阿弥陀佛，掐住了。嗡阿弥陀佛，卡住。我是您有事的回答，因为有相培福只有停留在现象界而已，只有停留在现象界，对，他没有运用思维嘛。你思维没有升华的话，现象界是间瞬息万变的，现象界一变，你来不及变了，你就起大烦恼了，对吧？所以说，那只是方便而已嘛，它不是究竟，究竟一定是用思维。关注到无常、瞬息万变、苦，你说苦是不是瞬息万变啊？那蒋六华，你举一个例子，苦是瞬息万变。苦有他随便糊弄我一下，说是啊，然后我就让他举例一个，他就马上就懵了。对啊，翁阿威让掐住，我是判断呢，因为苦是在现象界嘛，那现象界就一定会有根据时间、空间会有改变。我是因为这样子这样切进来，那苦当然，譬如说我们一生病就。就有的那个也是会有程度嘛，可能大苦，然后可能我开刀完了，我用什么，我就会变成小苦，或者是离婚的时候刚离婚很痛，一段时间麻痹了又不痛，所以是时间跟空间造成的苦，也没有说只有绝对的大苦，它就是会有变化的。苦是时间空间造成的吗？胡说八道吧。那如果说苦是时间空间呢造成的，你就赶快离开那个时间，赶快离开那个空间，那就不苦了嘛。比如说你在这个教室被师父 K 了，你就很苦嘛，对吧？然后你就赶快逃离这个教室，离开这个时间，离开这个空间，跑到八楼去，你就不苦了嘛。当然不是啊，对吧？所以这叫胡说八道，不是吗？苦是瞬息万变，是随着你阿赖耶识里头的那个三恶种子的投射。现在投射大量的负能量，你当然感受苦。同一个情境，你因为投射了你自己去感召大量的负能量出来打自己，你必然就觉得很苦啊，是不是？比如说吧，他妈妈生病是半夜突发嘛，对吧？然后他就觉得很苦啊，为什么？哎，为什么不天亮才发病啊，对吧？为什么半夜我在睡觉就发病了？这就很苦嘛，对吧？是因为他大量的引爆那个负能量嘛，所以苦，为什么说苦是瞬息万变的？你大量的引爆负能量，你就觉得很苦。然后呢，瞬间又有人告诉你说：“哎，你们家中奖1000万了，你马上转成快乐了，对吧？”哎，他经常就中奖，哎，中那个发票奖啊。哎，他经常哎，他还是有一点福报的。经常来跟我献说，哎，今天我又中奖了，哈哈，有中1000的吗？1000块吗？有，以前我抽奖要抽5000块。哦，真是很有福报。然后他也常常干那种事，就是那个发票的奖去跟人家领现金了，然后隔了不久又去跟人家讲说我要领现金，人家查一查说你老早领走了，好吧。虽然太不是太混了嘛，整个人生通通都是混乱的，所以苦是无常的，就是说看你怎么引爆嘛，你引爆了负能量，你必然很苦啊。比如说他妈妈去住院了，不过不就是我的医师朋友帮他找到病床，哎，他就很开心了，那所以他的苦又削弱了一些嘛，对吧？然后又找那个看护嘛，对吧？哎呦，找到一个佛教徒的看护啊，哎，他又很开心了。所以那个苦，同样都是住院的苦，
他越来越不苦，为什么？因为他一直感召善的种子出来嘛，然后他又可以跟他的看护分享师父上课的种种啊，还可以给他传那个播出材料，所以他播出材料又多一个啊，对吧？所以他又很开心了，所以那个苦是瞬息万变的。随着你的心境的转变，你心境为什么会转变？你抓到的是正能量，你就现快乐相；你抓到的是负能量，你就是现苦相。所谓的抓到的，就是荣格讲的朗现出来了。好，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讲说我们不能一直停留在现象界，因为现象界瞬息万变，常常让我们没有办法捉摸不定。那这个观就是用思维观照，从终极本质去看苦无常、苦空、非我非，就是超越我。这个是智慧的。那这是什么意思啊？待会我师父会解释，后面有专有的 slide 会解释啊。然后另外一个，他就又换了另外一个角度哦，换了另外一个角度。他说，如果观是用什么观呢？用思维去观我的身，我的肉体的身，非不离病，什么意思啊？所以这就功夫了，这就更深一层了。离病，离是什么意思？怎么解释？离就是超越了。我的身体是超越病苦束缚的，可是它不离病，要怎么解释啊？那、no, 都不对，那这个就是现象界的解释。不离病，离是超越，我的身体是超越病苦束缚的，这是 OK 哦，这容易理解哦。不也是超越，我要超越超越病苦束缚的这个概念，我还要再超越，就是第二层的超越，可以懂吗？这个就是般若特别不容易懂的原因，就是在这里，它是双浅啊，叫做双浅，超越病苦的束缚，离病，超越我的肉体是超越病苦的束缚，我是现在已经觉得我没有病，因为已经超越肉体的束缚哦，就觉得这样子特别好。然后维摩诘大居士就说，你要把这种特别好的超越病苦的束缚这个概念再放下，不就是飞掉，就是放下，双浅两次。去年不是有讲文殊的文殊跟 AI 对话，有文殊辩证法，五种辩证法，这是其中的一种，你回去看一下讲义，保证你忘得一干二净。哈，超难哦，非常难，非常非常非常难。对，哲学本来就不容易，爱智慧嘛，你知道吗？ Charles 王子你认识吗？你斗胆不认识耳闻嘛，至少耳闻嘛，对吧？你应该认识他嘛。对，他是剑桥毕业的。然后他的妻子是谁啊？现在是康妮。以前呢？达安娜她是20岁就嫁给王子了嘛，所以她高中又没毕业，然后他们要去蜜月嘛，然后就在妻子要就佣人都在收拾这个要蜜月的这个行李包，然后Charles 王子就丢给他8本书，通通都是哲学的书。达安娜他就觉得这蜜月看什么书啊，他太难接受这种事，然后
他是坚持这八本书通通都是哲学的书要带走。在蜜月期间 Charles 王子只干两件事，一个就是钓鱼跟姜太公学习，然后第二件就是什么，看书，八本书在蜜月期间通通把它看完。我举这个例子就是要来告诉你，思维的层次会决定人一生的高度。我真的不骗你，以前我们公司高管都是哲学系，我刚开始我很难接受啊，因为觉得哲学系会懂什么嘛？会懂什么经营管理啊，对吧？但是我们看 Musk 他是不是很懂得经营那个成本概念啊，对吧？那哲学为什么那么重要？就是哲学重视的就是你思维的高度，思维的高度来决定你可以成就成为什么样高度的人生。所以我讲过嘛，大部分有名的科学家，他除了在他自己专攻的领域发红发紫以外，他必然是哲学家。说说看，有谁你认识的科学家他又是哲学家的？爱因斯坦是啊，爱因斯坦出名的哲学家啊，是不是？所以我们真的是不能小看哲学，哲学真的非常非常的重要啊。好，现在官身身不离病，这已经是双浅了。病不离身，这是同一个道理，只不过是主角不一样而已嘛，对吧？啊，是病是身，所以是这个是双浅的另外一种方式，就是确定它就是是病是身，就是现象界，你要承认它的又以病又以身。不同的角色的扮演啊，对吧？然后非又来了，超越二元对立，哪二元呢？新跟旧，是故就是旧，二元对立。所以你看这个智慧的结构一定是同时允许现象界的存在的同时呢，它超越现象界的束缚，现象界二元对立的束缚。他说这个就是智慧。然后他说如果你不是用这种方法，你是用什么方法？我有病，我肉身有病，然后我祈求诸佛菩萨让我没有病，然后将来往生的时候能够证悟成佛。这他说你要这样想也没有人会反对，但这只是方便而已。我要回来提点大家，就是说这个智慧的这一个修学是你应该落实在你的日常生活当中的。你要允许现象界的存在，像现在疫情就很好啊，你能不能举一个例子，用疫情举一个例子来彰显你的智慧？来 ,one, two, three, go, 三个法宝，用疫情，疫情就是现象界嘛，对吧？然后来彰显你的智慧 ，one, two, three, go。王慈景，你已经入定了。对啊，还在想这个。用那个用疫情嘛，疫情就是现象界啊，你要允许疫情。蔓延嘛，一下子五万，一下两万，一下三万，将来可能十万嘛，对吧？这个就是疫情在现象界的风花雪月嘛。然后接下来你要讲啊，你不能全靠我讲啊。接下来呢，所以我刚刚讲那一段就是这里。是病是身，它可以是一万感染，也可以有人死亡，这个就是现象界的风情万种嘛。
疫情带来的现象界的风情万种。然后你要讲这里，非心非故。师父、各位师师兄 ，Om Virahong Katra，Om Virahong Katra。我是王慈景，我试着回答，我觉得好难哦。对，你有办法，你有办法。你忘了师父说你有进步。谢谢师父的鼓励。那，要以疫情来看，举例，举例的话，因为师父刚才讲的是说现象界要，这里就是现象界，是病是生，是现象界都是啊，对吧？然后你现在要讲这里，所以你看吧，那个波惹的结构是它一定允许现象界的风情万种存在，然后它要有它自己的跳脱出来的方法。所以你看吧，我说现象界疫情呢很严重，也现在五六万了，也有人死亡了，是五六万了，是有人死亡了，但是从终极本质而言，疫情的蔓延也好，死亡也好，来自同一个终极本质，这么简单，对吧？师父讲起来很简单，我们想都没想到，就每次师父一解释，哇哇，豁然开朗，温故知新，这全都听过的，对吧？哦，见行不够才会没想到，对，见行不够，对，你们很大的致命伤就是没有见行，都只是在课堂上，多闻而增善慢，对吧？哪一个人呢？还要再举一个例子？好，蒋荣丽来。各位学长，翁阿维拉洪恰泽拉，翁阿维拉洪卡。蒋荣丽试着回答。好，这次疫情就在两个礼拜前。对。我带了两个员工要去农场整理，结果第二天就发现。那个我带去的人跟确诊的人有在一起工作所以我就赶快跟邻居有准备快筛剂，就快筛没问题。对。但是第三天要回来的时候，就是星期四，对，要上课。那个中午他开始发烧。发烧我就。赶快说啊，这是很严重啊，很严重了，对，四十度。然后就不敢回来。对对对。那我就想说，那我也处在这个高危人群之中，要怎么样？对。那我就想说，我们上课教人要展现这个大无畏知识，来用智慧去解决。对对。那我就想说，那我是做好事啊，我不照顾他，谁照顾他们？对。那第二天要叫防疫计程车。去 PCR 检查也没办法叫到，对，只好用我的车把后面推一些这个纸箱隔离，然后窗户打开，就载着他去检查 PCR 结果就确诊了。就检查出来确诊了。对 对, 對确诊当然不能回工厂，也没有防疫旅馆了，对 对就住在那边，换我照顾他。住在医院里，没有住在我的那个农场里，农、欸、场里，然后你照顾他。对我就是要非常小心啊。对，就是想说，那我是做好事嘛，只要我小心，就不会染疫啊。就跟做好，我是做好事嘛，然后只要我很小心，就不会染疫。这是智慧还是方便？这是方便，这是方便，就是我是在行善，所以我不会染疫，这是方便。然后智慧呢？这智慧你怎么？那我还是还请我们江学长赶快寄给我那个，我们一直念诵翁阿维罗哄恰着来，我就一直放
啊，我保持好的心情。哦、对 对, 对。啊，这个智慧的展现就是说，我一下楼跟他交代，就请他说不能上楼。对。然后那个是楼中楼没有门，空气也会通。哦，对。那、啊、我就用电风都往他的房间吹。吹。啊，叫他的窗户都打开。打开，保持空气流通。对对啊，只要我有去。去跟他讲话就换口罩，所以一天就换了十几个口罩、哦、十几个口罩、啊、洗手都洗了二三十次，对对对，然后我就身上带一罐酒精，对，那个要开门的把手我也叫他说、哦、他有去摸，对，就要喷，对，但是我不能完全相信他，哦，是，我还是带一罐，我要摸就赶快、哦、就赶快再喷一下，对对对、啊、所以我在处在高危险危险群之中，是啊，没有染疫哦，啊，所以说是太了不起了。我想是因为我们啊，学佛有这个高能量啊，而且啊，等他有一个是女生的外劳，她在煮饭，对啊，她好一点。第一天他们就发烧，对，在睡觉没办法，我就换我煮饭给她吃。哦，不会煮就煮饭。哇！然后给他们吃，哦、太了不起了。然后第二天之后，哦，他煮的我就不敢吃，我自己煮。哦、为什么他煮的你不敢？因为他有确诊。因为他确诊。对啊，让他摸的东西。哦。然后四五天以后，病菌比较少了。对。我因为我煮的不好吃啊，他煮的我就把它全部弄一盘，拿到微波炉，哦，煮好的我还去加热、嗯，加热好再吃。哦、啊，所以我跟着他们在那边隔离三天，哦、啊，是是是我就没有染疫。哦，是是是，啊、哦，太了不起了，太了不起了。所以那个蒋荣立大菩萨他分享的是智慧还是方便？是方便，是方便。就是说，他从高危险群当中，他怎么安全的解脱出来？他。这个是，所以他描述的通通都是现象界。现象界他怎么来送员工去那个救医，对，因为叫不到车嘛，对吧？回来以后怎么安顿这些员工，这个都是在现象界。哪一个人能够有办法把他刚刚的那个描述升华思维变成是智慧的展现来？三个法宝 ，1、2、3，Go。这是很好的例子嘛，对吧 ？1、2、3，Go。这样有困难吗？这么容易的事有困难吗？我每一次要回家的时候，我跟蒋若华讲。这么容易，你们为什么都答不对？我搞不懂。来，曹之敏来。师父，各位师兄，嗡阿弥陀佛，卡出来。好，曹之敏试着回答。好，我是觉得他在做的当时也要边诵经或者持咒回向给当事人。OK， 好。所以这一招也是方便，对。你们为什么说他都属于方便？你没有用到思维啊，你没有拔高思维啊，对吧 ？1、2、3，Go。法宝我自己赚好了。你要拔高思维是怎么拔高思维啊？你看这里嘛，是病是生，我的员工是生病了。他是确诊了，是是是，我承认他已经确诊了，我承认他已经，他就是百分之百的确诊，一定要去看病了。非非啊，你没有用上智慧，是非非，非是超越，我要超越对确诊的恐惧，你没有做到，你还是很害怕，就说，哎，要消毒，要消毒，我不相信他的消毒，我也不敢吃，这个外劳煮的饭，你是落在恐惧当中，你没有飞啊，你没有超越啊，要超越恐惧，然后超越，这个疫情的蔓延，你没有做到。所以你还是在现象界，这样可以懂吗？
因为疫情的蔓延，病跟疫情，病与不病来自同一个终极本质，所以你应该发挥智慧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超越二元对立。病与不病，你没有认识清楚，你还是一昧的，在恐惧当中求确保我安全，还有确保我的员工要安全，这样可以懂吗？所以你还是停留在现象界，对，你没有升华思维到心佛众生，我跟我的员工跟疫情来自同一个终极本质啊，你没有认识到这一点，这个才是智慧。如果你能够认识这一点的话，基本上你是天不怕地不怕，就像师父一样嘛。这样可以吗？所以践行何其的重要，你没有践行的话，讲讲讲，每一个人都会讲，然后讲的错了自己也都不知道，对吧？所以上课很重要。翁阿文荣恰恰，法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蒋露华。昨天那个我的看护跟我分享一个那个就是医院里面的故事，他就是新冠病毒现在已经请不到看护了，那就是有一个男生的看护，他就自愿去服务那个新冠病毒的病床，然后他服务的是这个，他看守的这个是没有病的，但是他同样那个病床里面其他的都是新冠病毒，但是所以他看完他就觉得他们很可怜，他从来也没有想过他自己会不会染病，所以他就努力的去帮忙这些人能够顺利的出院，然后他就去再去检他，当他们顺利出院的时候，他自己想说他应该会染疫了，所以因为都在同一个空间也生活的那么久，结果他去做 PCR 他竟然是 OK 的，他并没有被染疫，所以我是直接想到这样，他完全没有想到他自己，他只有在那时候只有以帮助病人为优先，所以心自己不心是安定的，是我想应该就是根本这是最大是不是染疫的。好，这个是方便还是智慧？这是方便还是智慧？这还是方便呢，它没有超越二元对立嘛，你没有切到超越二元对立。我举一个例子，就是因为中国北京的是很严的啊，就是他们有50例就要整个都封了嘛，对吧？因为他们的理由是说中国人口数14亿啊，如果我放松都不去管制的话，至少有1亿人要确诊，那就完蛋了嘛，对吧？所以他非常的严，北大也非常的严嘛，李天念不就在北大嘛，然后他在心理咨询中心，然后他就传了一个给我看他们怎么做啊，他拿一个数字，因为每一个学生都要去排队做 PCR 来证明你是没有确诊的，然后排完了，因为学生很多啊，然后就日以继夜这样一直排，一直检验，检验完了以后要有人给他一个证明贴在胸口说我是安全的，就像2003年那个时候 SARS， 我们要进辅大都要他是量额温，然后你没有问题就给你贴一个贴纸，不是吗？对吧？一样的嘛，他们只不过现在因为很严重嘛，所以要保持那个安全距离。然后我看李婷婷他就发明了一个，他们心理中心就设计了那个小贴纸，上面还有心理学的专家讲了一些话，包括荣格的啊、弗洛伊德的都有，这样然后就是印成这么大的贴纸，然后怎么交给病人呢？你靠近他就感染嘛，对吧？
我看他拿一个树枝，树北大很大嘛，树枝到处都有，他去剪那个树枝，那么长的树枝，然后就把它贴纸都贴在那个树枝上，检查完了，哎，抽走一张，赞不赞？特别赞嘛！他传给我，他不是要邀功啊，就是他也有工作上面的困扰，他就希望师父能够指导。他说在觉轩最大的优惠就是你看得到师父的开示。游娟为什么受不了出局啊？四天他就没办法了，恐慌了。为什么？看不到师父的开示，智慧没思维没有办法升华嘛，他就害怕了，恐慌了。然后李婷婷就说，在觉轩最大的好处就是，我不管工作有问题、家庭有问题、我健康有问题，任何一个问题我都能够就近就找到师父，然后打电话向师父预约时间，打电话。足足讲了90分钟，就在这90分钟，他有讲到说这个，就是刚刚我描述了这一段，那个不是重点，只不过他在讲说啊，他们很辛苦，就忙到3更半夜，他瞬间就找了170个学生当义工，然后就是发给他们这些东西，然后让因为北大有好几个医院嘛，北大很大，真的很大，除了有校医院在学校里头，还有三甲的北医三院。就三甲是什么意思？最优秀的医师，最优秀的设备，最优秀的service， 这叫三甲。然后北大有肿瘤医院，所以这些这么困难的工作，他就是找了瞬间找了170个学生当志工，就是做这个给那个贴纸。然后我就一听，我觉得这是好主意，我说你可不可以把那个传给我看，他就说好。就90分钟通话很多都是跟他的跟疫情也有关，跟工作有关，跟反正各方面他的困难就对了。然后我看到了以后，我就跟蒋璐啊分享说，哎，你看李婷婷真的很棒哦。然后我就跟他讲，我跟蒋璐啊讲说，我们的那个文殊八字真言，我们不是也有贴纸吗？然后也有咒轮吗？对吧？我们应该要去发给那些确诊的病人嘛，对吧？然后他这个时候懦弱无能，他都不敢。所以这个人学佛学假的嘛，对不对？师父是天不怕地不怕的，我只是一下子我不知道要哪里有义工啊。我要在北京的话，北京的徒弟个个都是勇猛精进的，很容易就能非常快速的发动一票，然后开始出去工作。我第一个跟他讲，他半句话都吭不出来。你看这种人学佛有用吗？没用，耻笑他，对不对？应验了谁的一句话？六祖坛经讲的嘛，不是本心，学法无益，对吧？我说你怕什么嘛，对吧？你这就是没有智慧嘛。你要有智慧，应该是对方虽然是染疫的，我是没有染疫的，但是病跟不病来自同一个本源嘛，对吧？你怕什么呢？你如果害怕，你还没出发就已经生病了，而不是你去接触那个病人，你才染疫的，不是这样子，绝对不是这样。所以我才说智慧，你一定要想办法落实运用在你自己的，你自己的那个日常生活的个案当中嘛。比如说刘小玲的爸爸90几岁了，就这一两天还开刀嘛，那所以他也在愁云惨雾当中啊，对吧？那刘小玲他还没有来亲近师父，我说过他以前是什么样子的学佛人呢？到处跑道场啊，对吧？这里拜那里求啊，我特别 low， 特别的现象嘛，对吧？到处求加持的一个嘛。后来我就跟他讲，你到处求，有哪一个法师关注你自己的、你的父亲跟母亲的病况没有啊？
我说你一定要睁大眼睛看啊，对吧？后来他才安定，安定下来，太呆了嘛，对不对？然后后来他不是就慢慢的借由写回英文，思维就拔高起来了。然后最近他妈妈住院，住院完了以后，马上又他爸爸又出院。上个礼拜我不是讲说他父母亲都，妈妈八十几岁，爸爸九十几岁。我上个礼拜怎么讲的？父母亲都是高寿，代表积善人家庆有余，就是累世都有行大善嘛，对吧？所以如果我是刘小林的话，我不会像他现在这样恐慌。他还是明显的恐慌啊，整天就是啊，哎，师父，我现在我爸爸，我爸爸的测出来是什么什么什么，皮肤癌，皮肤的那个上皮细胞引发的肺部的肿瘤，哎，是请师父加持啊。这是什么心态啊？他这个心态是什么心态？还是在外求嘛，还是很 low 嘛，就是马克思，现在马克思跟马斯克常常搞乱。马克思，德国哲学家马克思讲的，宗教是人民的鸦片。为什么？你还是在求而已嘛，求师父加持，求诸佛菩萨加持，你没有运用你上课，你从文殊法教里头拿到的智慧嘛，那你们会怎么？献给刘小林，教他怎么做啊 ？1, 2, 3, go！ 你要怎么教他？你应该不会纵容他继续，就整天就跟我的求啊，我爸爸现在已经开刀出来了，我爸爸现在换到哪一个病房了？求师父加持吧，对吧？他已经混乱到上个礼拜他没来嘛，因为他要照顾爸爸。然后上上礼拜他来跟师父讲说：“哦，我爸爸要住院了。”他把他爸爸的医生跟他妈妈的医生都搞混了。我说你搞错了，你爸爸的医生叫徐志玉，你妈妈的医生叫黄正华，我都比你还清楚啊，对吧？你自己都搞得乱七八糟，代表你根本没有在为你的父母亲的医师在回向。你如果有老实回向的话，哪有可能你父亲的医师跟你妈妈的医师你搞得乱七八糟，对吧？所以你有没有认真在修学？师父，哎呀，从你这些蛛丝马迹马上就清清楚楚嘛。你现在你的爸爸开刀的医师叫什么啊？什么明宏啊？严明宏，对，严明宏医师，哪一个明啊？哪一个宏啊？宝盖宏，对，是。你一定要这样做，师父传给你的方法，你一定要照做。你要回向给你的医生啊，你要学习自立。而不是大大小小事都求师父加持，师父不需要你求，师父难道不会给你加持吗？还需要师父 low 到需要你来求吗？对吧？你自己得要成长啊！你要从课堂上师父所传授的方法，自己要学习站立起来嘛，对吧？好，所以如果是你们要教他要有智慧，他现在还是很 low 嘛，都还是方便嘛。求方便嘛，求师父加持，这就是方便嘛。你要怎么教他长智慧啊？来 ，1, 2, 3, go！ 好，江明珠啊，那个我方一话难得举手，看看他。喂，师父，还有各位同学，嗡阿维亚吽恰恰，我是方一话。好。我的，要教他的时候，他要自己专心一致的诵经、拜忏、回向，给他的父母的冤亲债主，还有回向给他的那个医生。对，就这样子。所以这还是现象界啊！我问的是，你要教他长智慧啊！
不是让他一直沉沦在现象界啊，对吧？诵经念佛持咒忏悔还是在有相，所谓的方便就是有相培福嘛，诵经念佛持咒忏悔就是有相培福嘛。所以那个沈荣海说他他来不及诵经了，因为他写一个回应文就要怎样怎样，要花多少时间，太呆了嘛。你诵经你停留在有相培福啊，你智慧没有，你思维没有拔高啊，这是严重的问题啊。你思维没有拔高的话，你永远都是在恐惧当中啊，不管你诵多少经，你永远都在恐惧当中，这是错误的学佛嘛。你一定思维要拔高，来江明珠，你要怎么教他啊？所以我一直希望导正沈荣海的错误的那个思维，但是好困难啊，人越老越困难，为什么？越执着嘛，对吧？那个负能量很强了。师父嗡阿维拉哄卡卓，嗡阿维拉哄卡卓，弟子江明珠试着回答。那我的建议给刘晓玲师兄的建议是，其实师父教我们那么多的践行的方法，其实最重要的还是刚才大家都有讲那些现象界，其实最重要的是病跟不病来自于同一个终极本质。对，所以其实对刘晓玲师兄来讲，他必须了解这样的超越二元对立的方式，要先安定自己的心。他爸爸就是病跟不病，其实是是没有病的，他要有这样的一个的思维上的认同，然后他自己才会有更好的面对这些事情的方法。所以江明珠已经露馅儿了，就是他的通通都是套话。怎么知道他套话啊？他说所以他是没有病的，你还是执着于没有病嘛，对不对？这是完全错误的啊，因为你执着于没有病，一旦你发现现实面他是生病的，你马上又恐慌了嘛，又害怕了嘛，对吧？所以你那个什么病不病超越二元对立，那都是套话，都是学师父的套话而已，你没有真正落实成为内化成为自己的思维嘛，没有。就在你最后那一句是错的，说其实他是没病的，是完全错误的观念。般若法门不是强调他没病啊，是方便才说即便是有病，但是我求加持得永生，这个是方便法门。般若他不是这样求，不是求我没有病啊，不是啊，般若是正是看清楚病跟不病来自同一个终极本质，因此我不害怕呀。我为什么要害怕这个病啊？我为什么要害怕这个染疫啊？为什么？因为你会害怕，是因为你第一瞬间就认为疫情是可怕的，是坏人，是坏蛋嘛，对吧？因为这样子你会染疫嘛。所以般若并不是求他是没有病的，不是这样子。般若是去体悟病跟不病来自同一个终极本质，所以我可以无惧，不用害怕。所以你们还是全军覆没，就是真的不容易啊，真的不容易啊。般若法门真的是非常不容易啊，你们讲半天都以为自己对了，结果都不对啊，对吧？方一化也以为，方一化跃跃欲试，他一定也以为我就对了，结果他给出来的方法是什么？是方便而已，对吧？那不是真正的般若的法教。般若的法教就是要你正视到疫情跟非疫情乃是同一个终极本质。那你说师父为什么一上课要 K 那些那些官员呢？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因为师父疯了，为什么啊？
王护中，你来回应看看，你也是被我 K 的对象嘛？对。师父、各位学长，哄啊，不要哄，掐住了。弟子王护中，是的，回答师父，对，是我就是那个，就是一叶障目，一月就事情。我就一直刚才在想，说我为什么没有积极的作为？对啊，你要敲边鼓啊，你不需要待到直接就谏言，那你就必死无疑嘛，是，对吧？你要敲边鼓，敲边鼓，在旁边，说说嘛，说不定也有人会附和嘛，然后就大家有志一同嘛，对吧？是，就是应该就是师父教导，就是说。应该虽然我们要拔高智慧，也要落实在日常生活中，然后去再怎么样去用世间法去圆满的达成这些任务。这个任务，对，是對，这个也是很需要的。对，那但是就是说，不管这就是方便，是这就是方便。对，那然后超就是等于说，如果是讲智慧的话，就是应该是说我们就是觉得。我们自己做我们自己跟所有的别人其实都是不一样的我刚才应该是讲说你后面哪一个人说恕你无罪就是那个江江跟江江江都一样的对不起我本来是想这个真的不容易。师父来讲，为什么一开始师父要给你们，就是社会大众他没有般若的历练，他没有能力认识到病与不病来自同一个终极本质，所以社会大众蛛丝马迹他很容易就陷入恐慌，散发的负能量给所有整个所有的百姓人民嘛，这个是你必须要正视，这是不能这样子做的呀。你三个月以前研发一套方法，今天不会这么全民陷入恐慌嘛，对吧？你说没有啊这轻症啊，如果是轻症的话，为什么排队快筛啊，排队做 PCR 的人这么多啊，代表百姓都在恐慌当中嘛，是不是？我会问他说：“你去买什么便当啊？”他常常都要去吃自助餐啊。我会问他说：“你去那个自助餐有人吗？”他说：“都没人。”代表人民恐慌嘛，对吧？是因为人民他没有这个般若法门的那个修为，他认识不到病与不病是来自同一个终极本质，因此他必然恐慌嘛。可是修学文殊法教的你，不应该到现在你还没有办法认识到病与不病来自同一个终极本质吗？你还在那边只有用诵经念佛持咒忏悔，太 low 了啦！这个就是，我不是说它不重要，它只是基本功，你要知道，它只是基本功，在现在这么严重。你光是诵经念佛持咒忏悔是不够的，你思维一定要拔高起来嘛，否则你待在家里光害怕你也中奖啊，不是吗？好，这个因为现在没有新人嘛，对吧？现在疫情这么严重，脑机共生愿啊 ，sorry， 我现在要讲现实的困境，那个愿景我忘了改啊。现实困境看到没？我这里改了，继续上个礼拜的，因为这个影片比较长。这个技术可能成为医疗保健行业的一大福音。好，到这里是上个礼拜，处于初级阶段，目前这项技术还没有在人体上进行测试。马斯克希望在2020年底之前开始在人脑上试验。生物兼容性是脑机接口的先决条件，而目前的技术解决方案都有不少问题。非侵入设备对脑电波信号的捕捉极其不稳定，无法实现准确读取和控制，而侵入设备要么采用硬金属或半导体，很容易引起人体的排异反应，
要么则是 Neuralink 所采用的超细聚合物管线硬度不足，需要靠缝纫机机器人把它编制进大脑。这种介入是否会导致神经脑组织损伤，马斯克并没有拿出足够有说明力的证明。 Neuralink 的研究成果虽然很吸引人，但如果要自己去尝试这种穿透头颅的侵入式系统安装的话，还是会很犹豫甚至抗拒。人体大脑有上亿个神经元，脑机接口的先天难题是无法真正复制大脑神经元的工作原理及运动细节，现有电子技术无法处理高清脑信号，工业体系无法实现安全无创随取随用的移植，使得脑机接口虽然看上去很酷，却还无法真正实现应用。此次发布会前，就有维特网友脑洞大开，提问马斯克，以后我可以用意念开特斯拉车吗？马斯克回答，可以的。自动驾驶汽车车主们经常会有这样的一个未来担忧，黑客远程劫持了我的特斯拉，我的车现在不见了。或者更马斯克式的一个担忧则是，我的特斯拉不听我使唤了。Neuralink 和其他脑机接口技术无疑会带来新的安全问题以及潜在的灾难性安全漏洞。以前黑客是劫持你的社交媒体账户，乱发帖子，或者劫持你的电脑、手机，甚至自动驾驶汽车去干坏事。未来黑客可能就是劫持你的脑子，控制你的思维和行动。脑机接口技术有着如此多令人担忧之处，又有诸多道德伦理方面的质疑，那么我们今天先看到这里，因为我要留一个让你有醒思的地方嘛，才是叫做训练嘛，对吧？否则的话，你们就是这里看那里看，现在网络那么方便，自己下载乱看，染污一大片，都看不懂，自以为自己看懂了，都不对嘛。就今天你发言你也以为你对了嘛，结果你有对吗？你没对嘛，对不对？所以上课多重要啊，对吧？你的染污就是因为你思维没有拔高起来，你想的都是错的嘛，对吧？好，来赶快来分享一下你的看法。对这一段影片有吗？ 1,2,3 Go。一次了 1,2,3 Go。 两次了，好，翁翠萍。师父，各位学长，翁阿维尔翁查德拉，翁阿维尔翁查德拉，弟子翁翠萍试着回答这个问题。对，然后刚才那影片里面他就讲了，就是说这个脑机共生就是目标很好，但是可能遭遇很多困境。我听到最，你不能再讲重复剧情，你要讲你的点评，是而不是一直重复剧情。我听到最 shock 的一件事情就是，以后骇客可能可以窃取别人的大脑，这还是剧情嘛？控制。所以我就想说，如果这个科技发展，它以后要能真正很安全的使用的话，一定要有一些配套，像比方说法律，或者是说一些智慧财产权这些的问题，法律，那你不看你的思维还是很 low 了。法律，那个冤狱这么多，冤狱就是代表什么？法律没有办法正确判断他是不是真正有罪啊？是不是？是，我的思维还是很低劣。对，但是你是很有心呐、啊，很想要学好，值得鼓励，来给他掌声鼓励。谢谢。所以上课为什么这么重要？上课就是让你碰撞嘛，你的思维要在这种碰撞当中拔高起来嘛，而不是我行我素，自己想自己对，通通都是错啊！你要知道多严重啊！从刚刚到现在没有一个答对啊，你要知道啊，对吧？多严重啊！好，来，再来一位。师父还有各位同学 ，On a very long culture。On a very long culture。第一层面试着说出我的想法。对，就是我觉得所有的科技发展、新的技术，包括这个脑机共生，它都有利与弊。然后他们都有一些相应的伦理问题。那至于它的这个发展或未来的可能性，对人是利或弊，就跟我们整个人类或是我们这个众生的这个善恶业
息息相关，就看我们是行善行恶哪一个多。所以它是现方便还是智慧？方便啦，因为他一开始就讲利与弊，不就二元对立嘛？他后来又讲善与恶，是不是二元对立？还是停留在现象界嘛，对吧？你的方法一定是要跳脱现象界的束缚，上升到智慧，才有可能真正解决 Neuralink 的困境嘛，对吧？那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来看师父怎么看这件事啊。脑机接口，哎 ，sorry， 他跑太快了啊。我虽然是剧情介绍啊，就我把它整理出来。实物面技术不够成熟，还没有进入人体测试。我们上个礼拜看到它有三只小猪，可以从猪脑里头抓取信息，所以可见它还在动物实验的阶段。他说有原来预定2020年底要付诸为人体的测试，但是他没有做，没有按照他的进度，他现在改成为2022年的年底，真的很不容易啊。我们不要看啊那个什么疫苗什么这个高端那还没有怎么做什么测试啊什么什么。看起来好像很容易，我们批评人家都很容易，自己去做做看吧，这真的不容易啊。Musk 他也是一样，原来预计2020年底要进行人体测试，现在来不及，今年底，我相信他还是来不及了。生物相容性，现在是生物相容性进入两难了，这是让他没有办法进入这里的原因。第一个，如果要采用非侵入性，那就没有办法精准的读取脑的那个信号，也没有办法控制。那如果要采侵入性，就是要开脑，然后植入一个什么呢晶片，长期在这里头哦，长期哦，不是像 Neuralink 这样子短暂的时间，这不是哦，它容易引发排斥。那个影片因为是中国大陆制作，他写排异异常的异，我们这边是讲排斥反应嘛，对吧？还有材料的选择 ，Neuralink 采用的是细聚合物的那种管线，是软管，因为是软管，所以它硬度不足，否则你就要用晶体啊，用晶体或更坚硬的东西。那因为 Neuralink 用的是软管，所以呢，它要仰赖缝纫机的机器人把这个软管编到那个人脑里头。那这样子的话，是不是会产生脑神经组织的损伤？因为它是用机器人把它缝进去嘛，那缝歪的是把脑的那个组织给。给刮坏了还是怎么样，这都很多的困难啊。心理因素刚刚是实物面，心理因素病人很容易产生排抗拒嘛，对吗？我们的超音波为什么在超音波real time 超音波 real time 就是实时间的，有一种是 B scan 是静态的，那是更早期的。 Real time 的超音波一出来，哇，那轰动全世界啊！就是实时间，你可以看到胎儿在肚子里头，心跳啊，然后他的活动的状态啊，还可以量他的头围多大，预估他什么时候要生产，是不是唐氏症啊，他都可以知道。为什么他这么风靡？为什么这个发明的人只有30几岁啊？你要知道为什么他这么风靡，因为他非侵入性，你不用开刀去看你的胎儿怎么样，他只要用 transducer， 就是用探头 probe 在肚子上滑一滑，就可以看到，你病人自己都可以看到我的胎儿的心跳可以看到男女啊什么的，就是胎儿的发育的状况。非侵入性无比的重要。现在 Neuralink 的成立是2017年就成立了，它现在已经5年了，是不是？
我上个礼拜介绍了风投嘛，风险投资就是 joint venture 有没有？然后台 joint venture 风投是中国大陆的翻译了，台湾呢会翻成创投、创业投资。所以我在赶你那篇文章的时候，我就用了台湾的讲法：创业投资、创业投资、创投。好，那2017年成立到现在已经五年了。没有办法解决这一块，这就是务实面，务实的现实问题。那当然更没有办法解决病人的排斥的问题，因为如果是入侵的方式的话，那就更不用讲了，一般人都不会接受嘛，对吧？因为风险又太大了，有待突破的，我把它整理出来。在脑工作原理里头需要精准的掌握，现在他没有办法精准掌握啊，为什么呢？因为在上一个神经元细胞里头 Neuralink 的机器怎么样可以确保我是精准的复制我所要的工作原理，他没有办法。现行的电子技术是指市面上的现行的电子技术没有办法支援处理高清的脑信号，因为 Neuralink 它要生产它的那个机器人，它不是从小的那个元件到成型都是它自己的工厂，不是啊，它一定也是从市场上面的电子技术公司去采买这个部分那个部分。现在要讲的是现行的电子技术市场里头没有一个技术可以来支援处理高清的脑信号，现行的工业体系没有办法实现安全无创，没有创伤的，因为他那个缝纫机的那个机器人会刮伤他的脑细胞嘛，对吧？也没有办法做到随取随用的移植，因为他是要做移植的工作。潜在的安全问题，当如果不听意识使唤的安全问题发生的时候，你怎么应急啊？对吧？有人盗用你的那个机器人里头的思维的密码，你怎么去应急啊？这是你得要思考的问题。上述的灾难如果产生的时候，你的应变之道在哪里？你怎么去防范呢？假使你的大脑控制你的思维，我有讲过嘛，思维错误行为就失误，有没有？失误有一句名言，思维错误行为就失误，你看嘛，出现在这里嘛。它假使你的大脑控制你的行为，进而控制你的行动，都跟师父的预言是一致的，其他的道德伦理的问题。所以师父又给你们的作业了，你应该要去思考自由意志的问题，就是说这个 Neuralink 的机器人，它有办法发挥我爱怎么想我就怎么做吗？它有没有办法有这样的自由意志？还是我要等待谁给它一个指令？这是自由意志的问题。身份认同的问题，因为它变成是它把我脑里头最重要的东西接上了另外一个东西来辅佐他，那哪一个才是真正的我啊？身份认同的问题，隐私保护的问题，就是说有没有人借由盗取我的那个思维的密码，然后注入他的想法，还有其他的伦理问题。所以请你把这几个问题，你不需要每一个都回答，截取可能一两个问题你认为感兴趣的，然后自己去申论，变成你的新的报告的第一段，可以吗？你如果没有回应这个问题的话，那你要上榜几乎不可能，因为这是非常重要的醒思问题嘛。思维的升华在于醒思，你没有醒思，你智慧肯定是不够的。好，然后你也许可以不用抄，你要抄当然我不反对了，就是说觉轩的版本出来的时候，
师父这边都还会拓展一些细目来帮助你思考嘛，对吧？就像上个礼拜也是一样啊，上课的时候我故意不给出很完整，为什么？我给出很完整，你整个思维就跟着师父走，那是学不到东西啊，你得要自己要去想嘛，对吧？维摩诘经的慧跟方便，好，这个很快哦。观身无常、苦、空、无我，非我就是无我，这个就是四圣地当中苦地的四个形象，就在这里。我的主题，我今天教学的主题，苦地四形象，我们要探讨智慧跟方便的，对照。那苦地的四形象，就是讲的无常、苦、空、无我。好，这四个都是来自于苦。从苦的体悟里头，你要感知到，疫情说来就来，说六万就六万，我毫无招架的能力，这不就无常吗？疫情带给大众的苦，然后疫情让我们一无所有了，啊，然后疫情，让我必须要超越我现在的我，否则我活不下去。好，我刚刚讲的都是方便哦，然后。他讲说，如果你能够用思维来关照你的身，你的身体的五蕴、色、受、想、行、识，也都是因缘和合而成，那你就没有所谓的身是我的，身不是我的，也不、没有所谓的无常，应该这样，应该那样子。然后苦其实也是一样的意思啊，等一下还会再讲到空。还有非我，等一下我把这一段那个白话文，这是师父写的经节啊，我先把这一段讲完。观身无常苦空非我，是叫做智慧。虽然身有疾病，常在生死，然后饶益一切有情众生，有情非情，而不厌倦，这个叫做方便。又观身，身不离病，病不离身，那这个是病也是身，非心非故，这个是智慧，因为超越二元对立了嘛。色身有疾病而永不灭，是名方便。那你看师父怎么解释啊？观照你的肉身是苦的衍生，因此体悟到无常、苦、空、无我，都是因缘所生，都是因为你感召到过去是造作的这些行为记录，阿赖耶识朗现出来所生法，你要去认识这一点，就佛，但是就佛性，就是终极本质的如如不动而言，它不是独立存在的，它是随着随顺因缘而，瞬息万变的，所以我们说它是，无常也是苦。也是空，然后空也是空，苦也是空，非我也是空。他说你要这样子体悟一切的空，无常、苦、空、无我，都来自同一个终极本质。他说这个才是智慧的解释。如果我们还关照到肉身有病，常在生跟死之间游走，然后根据因为自己对病苦的甚深体悟而愿意去帮助利他，不疲不厌，停住在有相培福上面，这个就叫做方便。所以有相培福叫做方便，所以无相修慧叫做慧解，用智慧来解。一个好的行者不应该只守在慧解这一边或方便这一边，你要认识现象界，你一定要用方便的方法，然后你自己的思维要升高起来，累积在终极本质，进入无相的修慧，这个才是真正优秀的行者。他说：“再说，如果观照肉身不离病，病也不离身，而体悟到病跟身是同一本源的话，那新跟旧也是同一本源，超越二元对立，那这个就是智慧。可是如果体悟，
为什么他是智慧？因为他体悟到一如的平等，一如就是，一如就是什么？没有差别性嘛，无二无别嘛，对吧？所以才叫做一如，它是平等性的。如果能够体悟到平等性的话，那就是进入到智慧。如果我还是停留在关照我的肉身有病，就像那个沈荣海一样，知道自己有病，然后祈祷肉身永不灭，祈求诸佛菩萨加持，这种叫做有相陪护，还在向外求。但是这个是方便嘛？因为一般人他做不到思维的升华，他只能停留在有相的陪护上面。你还是要允许它存在嘛，对吧？接下来有几个名相你需要了解。三苦，我们讲苦地，四圣地，苦集灭道。苦就佛教就有三苦跟八苦。三苦，苦苦就是我的心 身心受到苦，由我的身心受苦所衍生的苦。比如说我现在染疫了，那我身心就受苦，因为我要发烧到40度了嘛，对吧？我的身心受苦再衍生出来，别人 很怕看到我，这也是一种苦，所以这叫苦苦。坏苦是什么？哎，我刚刚还在讲说我已经中乐透1000万了，怎么下一秒发现我已经染疫了？瞬间短暂的快乐失去以后的那种苦叫做坏苦。坏就是我答对，坏苦，坏苦就是破坏了刚刚认为快乐的瞬间，这叫坏苦。行苦是什么？诸行无常，千流不息，就是一下子染疫了，一下子好转了，一下子全球的经济萧条了，一下子又复苏了，这种各种诸行无常，千流不息，没有一个安定的。所以欲界的三苦俱全，我们现在就叫欲界嘛，有五欲嘛，对吧？然后我们三度空间都是欲界，色界就是比我们高一界，色界的那个众生，他有色，就是还是有肉体；无色界的众生更高级，所以三界的众生就是欲界、色界、无色界。无色界就是已经没有肉身了啊，所以他无色界的众生只有行苦，就是感受到诸行无常的这个苦。可是色界的众生，他还有享受快乐，快乐消失以后。的那个不快乐就是坏苦、行苦啊。经典也有说有八苦，第一个就是生出来，出生就是一种苦嘛，所以我们的娃娃出生第一句话就是什么？哭。为什么？因为他体悟到，不是体悟到苦，他就是已经在向死的存在里头了嘛，对吧？谁的名言啊？向死的存在，谁的名言？又忘了，海德格不是吗？娃娃嘛，婴儿就是最好的向死的存在的一个典型的代言人嘛。他都还没有开始体悟这整个人生，可是他已经是向死的存在了。劳苦，年老了，就像师父这样子，年老了，年老体衰了的这种痛苦。再来病苦，现在体悟最深嘛，对吧？因为那个疫情来临嘛，再来死苦，临死的时候的痛苦，这就不用讲了。爱别离苦，就是跟所爱的人事时地物要分手。比如我是高官，可是因为某一些情境导致我必须要下台，这就叫爱别离苦，对吧？好，那然后怨憎会苦，就是被冤亲债主给追上了。比如说明明我是为了全民所以我提了谏言，结果有人就修理我了。这个人其实我也不认识他，对吧？结果他就来了一个黑函修理我，结果我就下台了。这一个不认识的人就是怨憎会苦，过去世的冤亲债主借着疫情追到我了，所以就是定业难转。你如果定业有转的话，他追不到你啊，因为你欠他的老早就已经转了嘛，
转用功德还给他了嘛。所以愿真会苦就是跟冤亲债主会面，或者是有时候我们在现实环境里头嫁给会暴打的老公，就像 Musk 的妈妈，他们原来是南非人嘛，现在他们都移民了嘛，对吧？他妈妈嫁给他爸爸，但是南非在以前的那个法令是允许家暴的，就是说你不能用家暴来申诉离婚，所以是不行的。他就一直忍受，一直忍受，都不能离婚嘛，一直到不是换总统了吗？对吧？然后法令也更改了，就是可以允许用家暴来申请离婚。他妈妈马上就申请离婚了，离婚成功。对，所以每一个情境都有不同的受苦的人。然后再来求不得苦，求不得苦，这个很容易体会嘛。我要上台大，结果考到文化，他就是文化，还有以他为例，才不会伤到别人，对不对？这不叫求不得苦吗？这求不得苦，你有期待就有伤害嘛。那你说我什么都不要期待吗？当然不是什么都不期待，你什么都不期待，那会怎么样？那不就跟呆子没有两样吗？你应该要怎么样？又期待又怕被伤害啊，当然也不是这样啊，要期待，然后知道考上跟落榜来是同一个终极本质嘛，对不对？你要去体悟这个嘛。最难理解的是五蕴炽盛苦，五阴或新的翻译叫五蕴，就是那个蕴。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吗？一个草，一个蜜字旁，对，蕴藏那个蕴，五蕴炽盛苦，就是五阴的作用炽盛，覆盖了真性，所以死了之后还要再投胎来生，这样我相信你还是不懂嘛。五蕴就是色、受、想、行、识，色就是肉体啊，对吧？受就是我的感受，我挨打我被家暴的那色受，受的感受特别强烈，色受想我的思维，行我就是我面对无常的诸反应，色受想行识我的意识表现得特别的强烈。所以道德经一直鼓励人们千万不要什么五色目盲五音，五色目盲五音耳聋五味口爽，驰骋田猎，心发狂，就不能去长养你的五蕴嘛，不能去长养你的色受想行识嘛。你这个太长养它，平常喂养的过度的话，覆盖真性，就是你对外界太仰赖太优渥了，你就没有体悟终极本质的那个能力嘛？就是上个礼拜的，日益跟日损，为学日益，就是你，世间法太丰厚了，为道日损，你就减少你体悟真理的那个能力嘛。所以你这五蕴太过盛的话，你就没有办法体悟真理。那这样子的话有什么可怕的地方，就是你就生生世世还会再来嘛，你就没有能力解脱轮回嘛。为什么要修智慧？为什么智慧这么重要？你有智慧了以后，你智慧升华以后，你不受到现象界的干扰，现象界照样风花雪月都有啊，但是我不受它的干扰啊，指向我生生世世不会再来嘛，就是我把我的这些过去累世的这些种子都面对完了，该报的都报了，我心甘情愿去纳受它，我心不起任何的烦恼，指向我要解脱
就是解脱生死轮回嘛，这个是最重要的五阴炽盛苦。苦地的四个形象，苦空无常无我，这是四圣地里头，四圣地就是苦集灭道里头的苦地衍生出来的。苦就是说短暂的人生有三苦八苦，刚刚解释过了，还有无量的诸苦。空是什么意思？缘起性空，你看到的宇宙万象都是因缘和合而成的。性空是代表什么？从终极本质而言，它是如如不动的，所以其性本空，没有真实所谓的自体，就是你以为你存在 ，no， 你的存在也是因缘和合，五阴炽盛结合起来的。无常，诸行无常是说世间诸法都变化不停嘛，就是像现在疫情，不就体会无常最好的时机嘛，对吧？生灭不断的，没有常住不变的个体，所以你看现在的那个疫情很可恶，对吧？他也不会常住啊，因为他也是受无常，靠什么在改变？靠我们的感召嘛。我们如果一直抱怨，一直抱怨，我们就跟他一直相应，一直相应，就没有办法解决嘛。我们如果不断的回向给他，给他注入高能量的话，自然就转化了嘛。无我，诸法无我，就是刚刚讲的五阴色受想行识。没五蕴有没有？五蕴就刚刚前一个slide里头讲五阴，现在的解释是叫五蕴，其实讲的是一样，是假合的人生，没有一个真实不变的我，没有一个就是这个肉体全都是假合的。好，今天我们要来颁奖，你想要颁奖给谁？我本来是说全部都要给你们讲，但是我想一想，这不就是爱见大悲吗？对吧？应该要舍灵嘛，所以还是实力派。领头羊是谁啊？江明珠。为什么江明珠值得来给他颁奖啊？为什么？哈，哦，他三点起来，对，还有呢？勇猛精进，然后呢？三点起来那是自立嘛，也是算是一个示范呐。对，还有呢？就是他每天都会传讯息鼓励我们，勉励我们。哦，利他，就是利他，真的很感动。对对，因为他应该比我忙。对，真的。但是他也有被师傅逮到，他偷跑，师傅都还没有挂出来，十二点的那个什么，那个叫什么？全球大回向，他已经挂出来了。这不就偷跑吗？对吧？偷跑是偷到二月，这不是小事啊！哎，好死不死，那天是要变换内容的、啊，对吧？我都不敢这么做，我还得要听谁的指令？听钟先立的指令，因为钟先立在决定今天要不要换内容，不是我在决定的、啊，你要知道啊，对吧？我要等他挂出来以后，我才能够挂出来。这个人斗胆了。我都还没挂出来，他已经挂了，对吧？结果他挂错了嘛，对吧？这就是偷跑，是不行的。还有呢，你都讲好的，你都没看到他讲坏的。来，开光的法宝，十轮金刚挂饰，财师第一是哪一位啊？唐主力，还有王仙化。好，金致的开光法宝是什么？金刚铃挂饰。我要讲的是，从今天开始，夫妻档贤伉俪要分家。你看嘛，沈荣海跟林惠美他们的作业都是分开来的。沈荣海的那个什么，法布施36个，林惠美他传他的，他有时候30个，有时候32个。个人要经营个人的财师、法师、无畏师的功德嘛。当你有一天你要面对阎罗王的时候，你该不会讲说你不用清算我，你清算我老公，他叫唐主力吧？这不可能嘛，对不对？所以你一定要学会自立，这一定是要切割开来啊！从今天就开始了啊！好，法师第一名谁啊？陈明玉，为什么呢？因为他已经高达2000多了啊，是。
一直持续2000多，但是他有时候摔下来什么几百个，太难看了啊。对，好，然后才师法师啊，再来，思维第一是谁啊？哎，王富忠，我怎么知道啊？因为他上榜最多次嘛，对，这就代表他思维第一。对，金质奖品一样是金刚铃挂饰。最佳进步奖，你想是谁啊？哪一个人进步最多啊？谢明忠，谢明忠从完全不会转发，到现在转发30个，就超过吴春兰啊，吴春兰有时候15个，一下子30个不定，他是每天都是持续的，而且他现在会留言的，他那因为他那个学历的关系嘛，他写字有困难了，对吧？但是他现在逐步都在学习。还有一个人也是最佳进步奖，这个人他的阅读量虽然不是最高，但是他从来没有摔下来过，是谁啊？不就林柔吗？我介绍过了嘛，林柔一直都是，他都是差不多，他刚开始也是从几百一直上升到现在什么1700啊，1700多少啊，都是慢慢的攀升到现在他突破1800了，快要追到你了。所以最佳进步奖是他们两个，你看吧，夫妻档他们两个各自运作，各自的，看到吗？谢明忠30个，法布斯林柔1800个，有一样吗？当然不一样啊，自己要运作自己的，不能打混账，不能打混账。给的是黄金六字大明咒挂饰，还有一个尊师重道奖，要颁什么？母亲节嘛，只有3个人很尊师重道嘛。哪三个啊？黄淑娥、陈嘉伦、曹思敏，这个是有供养金的。翁翠萍是供养一盒香菇素饼，但是师父觉得他的心是可贵的，尊师重道，所以奖品是什么？一样是黄金六字大明咒。你看到这个贤伉俪，你想到什么？黄淑娥跟陈嘉伦也是贤伉俪，你想到什么？也是要分家嘛，对吧？你看吧，黄淑娥你现在107了，对吧？然后陈嘉伦37，对吧？他们都有自己的成绩在嘛，对吧？是，所以，奉劝没有分家的要赶快分家。对，啊，说什么？说方怡华，你说什么？分一分，对，看看多少。好，总共就是要颁这几位啊。好，来，赶快。为什么要颁奖？来肯定你的努力是正确的嘛。然后没有得奖的人要怎么样？好，要加油哦。你还是在方便嘛，你还是在有向培福嘛。都不对啊。拔高思维要放下嘛。要放下的对别人的嫉妒，要放下对别人看不惯嘛，要放下嘛。我讲过，放下是修行路上最困难的功课，你不容易做到。太写回应我。哦，对对，陈嘉伦，他，你是在跟谁讲啊？跟没有写回应我的。哦，跟对对对对对，要赶快。对，十三个，但是2个是只写新的报告，这是不够的，因为你一个礼拜才训练一次，太少了。决心是每天都在训练。你看那个乐活群，哇，乐活群都是新人啊，乐活群3位医师，超强的，真的。乐活群现在换协调官，以前是尤娟嘛，对吧？现在。尤娟走了以后，就开放让每一个人自己去承担啊，去发心自己去承担。陈建秋医师他发心我要当协调官，
我其实刚开始都不看好他，因为他很沉默，很不讲话。哎，但是他上来以后，哇，整个士气都起来了。嗯，第一名的都是乐活群，太了不起，我们掌声给他们，给乐活群鼓励一下。对对对。我要说的是，觉轩的训练是非常严谨的，每天有无数多的那个回应文要写，但是人家都在上班啊，人家为什么也都做得到，对吧？而且尤轩这一次创举，带着他7岁的小儿来加入觉轩了，对吧？是呢，他想办法要帮助他的孩子，从小就要培养，让他知道智慧，对。然后我教他规划一个，就是儿童班，再来有青少年班，一定会有青少年班的。青少年就是14岁以下叫儿童啊，你去看医生，14岁以下你就看儿科嘛，14岁以上你就是看成人科了嘛，对吧？所以有青少年班，然后有成人班嘛，对吧？所以你们你们也可以跟进嘛，对吧？